好，好，各位媒体女士、先生，各单位的同仁，大家早安好。那今天早上由经济部邓部长来协同农委会的陈副主委及我们相关同仁召开第3次的旱灾中央灾害应变中心的会议。那今天的会议主要是在看过去这段时间我们各单位在面对这一次的旱象所做的一些节水措施，包括第3阶段的限水，启动了2天之后的一些状况，做一个检讨，以及未来水情的展望，还有对未来各区是不是要进行更进一步的限水的措施呢，做了讨论。那经过讨论之后，我们今天有得到了6点的结论，这个是指挥官在结束之前所做的这个结论。那我把这个结论简单的跟各位说明一下。那待会我们有一个新闻稿也会让各位来参考。首先第1点的结论是，按照气象局指出，未来2周之内，降雨仍然是以北部跟东半部为主，所以对于目前的限水地区的水情帮助，还是会有限的。要请经济部会同国防部来适时进行人工增雨作业，并密切注意水情状况，采取相关的因应措施。那第2点是4月8号、9号这2天，我们在桃园、新北、林口跟新竹的部分地区开始实施了第3阶段的公务停二限水措施。那整体的取水、供水跟复水的状况尚如预期。那石门水库的水位下降已经趋缓。那要请经济部持续每日要盘点、追踪、管控各项的节水措施的落实的情形，同时要适时的进行雨情的处理跟这个雨情的反应的部分呢，要适时的处理。那当然，这个雨情的处理是要各单位就全责的部分呢，要一起来努力。那同时要经济部来追踪控管各项节水措施落实的对不起，这个重复了哈。同时要会诊各部会及地方政府所采取的因应措施检视跟改进的情形。那要请台水公司来加强复水作业，降低民众的不便。那复水的状况呢？今天早上我们在8点钟的时候的统计数字，大概已经超过了98%，但是呢，还是会有2%左右的在管线的末端或者是高地地区的复水情况会比较慢。那在会议结束之前，我们也得到了讯息，就是在芦竹跟是不是龟山地区有一些地区的用户在反映他们水还没有到达，那这些都是在高地或者是末端的地区，所以我们也特别请水公司要尽快的再去派人去了解，提供必要的资源跟协助。那第3点的会议结论是，由于高雄跟台南地区水情的情况持续不佳，我们经过研商以后，决定从4月15号开始要对工业大用水户减工比例提升到10%，那原来是7.5%。那受影响的对象，要请自来水公司会同工业局等加强访视，并尽量提供必要的资源。第4点，我们实施3阶段限水之后，对于大用水户、游泳池、洗车、三温暖以及水疗业者这些大用水户，我们要请台水公司每周超表管控水量，并持续停止非必要的供水。换句话说，我们目前的限水的比例呢，对这些大用水户，它还是要持续的做管控。那假设没有达到目标值，我们必须要请水公司跟我们的使用端，就是业者这边一定要做联系，然后要持续做必要的一些措施。那第5点就是3阶的限水地区，也要请行政院消保处、公平会以及县市政府的消保官来共同掌握水车跟储水桶是不是有哄抬物价的情形。另外，对于部分行业的劳工因为限水暂时失去收入，要请劳动部来考量予以协助。
第6点，那4月份开始实施的节水风水师及节约用水优惠奖励措施，邀请各县市政府召集已经培训的邻里长配合加强宣导，同时邀请各单位依据机关、学校、部队看看节水的行动原则，来办理相关的节水措施。以上这6点呢是刚才指挥官所做的这个会议的这个共识，当做我们今天的会议结论。那今天在会议的过程当中，有几个地方政府的代表提出了一些建议，非常好的建议。那在我们讨论的过程当中，对他们的建议也做了适当的处理。有一部分的建议是由地方政府可以来自行处理的，因为是个案的一个状况。比如说新竹县政府代表特别提出来，有必要征用民间的这些水井的时候呢，相关的征用的一些措施或者是补偿，要不要定一个机制？那经过我们了解，目前灾害防救法第31条已经有这样的规定，地方政府的指挥官就可以做这样的措施。那至于一般的地方政府代表都提到复水的时间希望能够再加快。那因为这一次复水是第1次的复水，那自来水公司他们在昨天开始就已经在做复水的准备，所以这个部分呢，从这一次的经验呢，水公司会得到一些更宝贵的一些措施的处理的一个方向。那在未来会持续进行的这是供水跟复水的过程当中，会把复水率尽量再来提高，这一点刚才已经有充分的讨论。好，那对以上的这些这个会议的结论呢，我就简单报告到这个地方。那今天我们邀请了几位代表一起来参加这个记者会，包括我们的气象局郑主任、我们水利署代副署长，还有农委会的副处长，是农水署的副处长，以及我们台水公司的王副总经理。所以各位有问题的话呢，等一下也可以请他们来帮忙说明。好，那接下来是不是就请教我们各位媒体女士先生，对今天或者是最近的水情状况有哪一些需要再进一步了解的地方，来提出我们来尽量说明。请问一下，今天会议有没有讨论到台南或高雄，就是什么时候会进入第3阶段的限水？今天会议的过程当中，经济部水利署有对于台南、高雄地区的水情情况做一个详细的分析。那分析之后我们第一个采行的措施，我们是尽量来控制是不是能够不进入到3阶段限水为目标。那目前采行的措施是等于我们2阶段限水的加强版对于工业用户对于工业用水户，我们把限水的百分比从7.5%提升到10%。当然，它最主要的目的呢，是希望对于我们现在的这些措施，然后加上家家户户在进行节约用水，让工业用水户再多节一点水，那希望不进入到3阶段限水。但是因为现在水情的状况，也要看气象局今天的报告呢，在未来这段时间未来2周之内呢，还有一些雨的一个期待，尤其是在12号左右可能有一波的雨，这一波雨或许会在全省地区都会带来一些雨量。所以基本的目标呢，大方向是不进入到3阶段限水，但是呢，这些要靠大家节水的措施一定要凑效，而且有一些雨量还是会进来才能够达到这个目标。好，来请。请到这几天的那个封面来，然后有带来一些雨量的话，有助于舒缓这次的旱象吗？谢谢。从气象局的预报跟我们现在看到的实际上降雨的状况呢，是相当吻合。就是这段时间是酷旱期它会有雨量，但是这个雨量要达到能够让我们的水情舒缓，它的量是不够的。但是有几个现象，我们也非常的高兴看到，就我们石门水库的供水区最近这段时间，各位应该也注意到我们的水库的水位保持一段时间，大概已经有2旬大概20天左右，水位并没有太明显的下降。那这个当然就是一部分是因为雨量带来的，那更重要的是我们节水措施有发生了一些效果。那至于在苗栗的永和山水库，目前的情况也是类似，但是在高雄地区就比较吃紧高屏溪的流量，高雄地区主要是靠川流水为主要的供水的来源。高屏溪的流量呢，在前几天曾经已经创下了
我们建造我们高屏溪南河堰以来流量最少的记录一天每秒大概只有到8.6万吨，但是这个数字稍微在这2天稍微回升稍微回升，现在已经超过了9万吨。不过这个地区还是要持续的关注，所以换句话说，整体来讲，雨量是有，但是对于水情的舒缓是非常非常有限。那像今天我们在开会，刚刚我们几位朋友特别提到，每一次开会都下雨，多开一点会。可是跟各位报告，在石门水库的供水区，那个雨是看不到的，非常少少到只有天气比较凉爽，感觉不到它的雨是带来有足够的雨量。好，各位还有什么其他问题？之前经济部有说可能会有10亿的冲击在石门水库停水区域，想请问一下，就是冲击的产业大概是哪些部分？基本上对象当然就是我们的用水的这个量比较多的这些对象今天我们的工业局的报告资料里面有提到，包括我们的电子业。我们同仁手上有没有工业局的报告资料？是不是拿给我一下？好，大部分都是电子业然后化学材料、纺织跟食品。电子业、化学材料、纺织跟食品。不过这个冲击的数字呢，是以行业别来看是这个行业别，但是今天的报告资料里面也看得出来，好像反映的情况还好。那是从哪个数字来看，就是看那个载水车的情况那在新北市的部分呢，载水车的这个增加的量非常有限非常有限。那在桃园市的部分呢是稍微多了一点，但是那个量还在我们的预期当中。所以会是有10亿的那个产业的冲击。那个是一个初估值，这不是一个实际值实际值现在还没有办法反映出来，是我们暂时在之前就先估计可能会有这样的影响的。但是以现况来讲，看起来它的影响程度应该没有那么高。好，各位市长，我请教一下这2天这个3节限水有没有一个成效？成效出来是不是有一个数字？我首先说明一下山区限水因为山区限水我们是分3个地区分各2天的方式来轮流停水，所以整体的成效应该是一轮跑过以后，那个数字会比较正确。但是从昨天跟前天的供水量我们已经看到了，从石门水库的出去的水量已经有大幅减少的这个状况。那以这个目前的情况来讲，比如说我这边有一个数字在7号那一天6号之前6号之前石门水库的出水量呢，大约是在110万吨上下，它会有一些跳动。那在7号那一天，因为需要储水，民众会用水量比较多，所以那天的石门水库的出水量呢，提升到了137万吨。但是这个是一个短期的现象。8号开始限水，出水量降到了60万吨，60万吨。所以以6号跟7号跟8号来看呢，假设我们把110万吨当作是一个比较客观的一个数字的话，大概省下了50万吨的量。那另外在9号9号因为本来应该是延续8号，但是因为要开始准备复水，10号早上我们在之前就给水公司一个目标值，95%以上，在早上6点要能够复水。所以我们在9号开始就让自来水公司把它净水厂的一些操作设备的水源补足，所以9号那一天的出水量恢复到正常值，给他们110万吨左右。所以可以看得出来，为什么我们说要停2，主要的原因就在这里。如果只有1天比如说公山，很多外面的这个民众反映，为什么不公山停渔？如果是我们只停1天，那事实上要做复水的准备，民众在储水，那个节水效果是非常有限的。那当然，我们这是这2天的数据，我们必须要看1个礼拜以后那个平均值才看得出来。不过它的节水效果一定会出来目前看到的这个现象是这样子。好，请问各位还有什么其他意见吗？还有什么其他问题？是来朱小姐。问题想请教那个农委会吴副处长，刚刚有提到就是说那个
事实上，农业供水的部分，我们在去年11月跟12月已经跟经济部还有相关的单位都已经协商过了。在目前收税期总共要7.5亿，那7.5亿的这些其实都是在灌溉计划里面，所以事实上都可以供应。因此，在第一阶段，就是我们在第一期稻作的话，到整个收成都不会有问题。每一座水库的供应量，在未来这段时间，我们除了民生用水的那个部分在做节水之外，已经把农业用水要用的量也估在这个里头。所以如果有一座水库，它同时会供给民生跟农业用水的话，那农业用水未来的需求量已经在我们的预估值里面去做管控，总量的部分在做管控。所以现况来讲，刚刚副处长的说明，大概他们有信心一起做的收成还是正常。是不是再请教一下次长，就是说现在那个即使泄水之后，工业用水的量还是蛮大的。那你有没有在这段时间希望呼吁工业用户这一阵子应该做什么事情来帮助节水？比如说他可以暂时税收啦，或者是他可以多用再生水之类的。然后另外是不是再请教那个郑主任，您刚刚提到未来3个月的那个雨的天气分析，4、5月是不宜多雨，什么意思是不宜多雨？这样不好意思，谢谢。我们的用词的确是不太容易理解啊。那我们一般讲降雨的话，就是如果是从最地面这边的水汽就上去的话，就是夏天的对流雨会下的比较大。那我们看到像今天我们外面吹的是东北风，东北风是干的，所以它不会下雨。现在雨是在东北风上面上面的暖湿空气带来的雨那东北风的下雨就在东北角那一边才是东北风的雨。那如果要下在西半部，那就是在东北风上面。那刚刚讲过，在东北风上面的雨，它不容易有特别大的雨就是那种大的雨很少。那所以这种情况雨就比较少。那另外一个因素就是在很大尺度，我们的南边现在还是很明显的一个干区不是只有台湾不下雨，我们南边更大的范围。印尼、马来西亚那一边也在干旱的阶段那一边事实上是我们在春季或到夏季这个水汽的来源那边干旱我们事实上也受到连带影响水汽供应少，偶尔会有一些阵雨，但是很难下持续的雨，所以累积雨量不会特别高这是4月到5月。那我们看到了长雨其实就是到了6月，这整个天气形态会有比较显著的改变。那到了6月也是我们季节上降雨的高峰期所以我们不必要预期说一定要有高于气候值就是多雨的情况，你只要是正常，我们那个雨量就相当的可观所以我们是预期到6月会有比较乐观的降雨。好，那刚刚提到的第一个问题就是我们目前的工业用水的节水的状况。跟各位报告，今天水公司的资料呢，我们看到对工业用户的节水的成绩单，我们觉得蛮欣慰的，因为当初我们设定的目标有7.5%的减工，有10%的减工，不同的区域的目标值。那减工10%的对象，包括新北的林口、桃园跟桃园市跟苗栗龙山水库的供水区，他们达到的减工比例都远远超过10%。换句话说，我们的工业用户的部分呢，配合政府的政策，都达到了这个标准。那当然，我们并不是以这个标准来看我们工业节水到底是不是应该做得更好。那现在有几个步骤同时在进行。那最近行政院一直要求我们在做评估，未来总的目标，我们工业即使成长，我们的用水量不要再成长在自来水的供水上面，是由我们的再生水来满足工业用水的成长。所以换句话说，未来政府会大力推动，会全力来推动再生水的发展。所以这个是一个非常高的一个标准，就是工业用水在自来水的用水量要设定年成长的目标。那当然这个就要靠我们的工业用户来做节水。所以最近我们也跟非
工商团体谈这个事情。那在供水端的部分，它是要零成长，就是我们要给它再生水来使用。那再生水的推动目前我们会跟内政部来积极的合作，已经有设定了一些目标。那至于工业用水本身的废水再利用、再回收、再利用的部分，这个部分是要由工业用水者来积极的推动。那这2天我们也看到媒体在报道，台积电的一滴水用3.5次，所以有一些指标性的厂商已经在引领我们的工业用户。那我们希望这种联盟或者是这种节水的氛围，在这段时间呢，能够从政府端、供给端、使用端，就是民间的这个部分呢，共同努力。我想这个是未来台湾必须要走的路。好，请问各位还有什么问题？海水淡化厂是大家现在已经在共同讨论的话题。那水利署在过去10年来，我们已经规划过有几个海淡厂的一些开发的规划。从目前供水比较缺乏的，从南部从台南到台中到桃园都有的海淡厂的规划案。但是过去在推动海淡厂遇到的困难问题，就是第一个，它必须要有用水者，那用水者考虑到水价的问题。那现在水价的问题，大家已经有共识。要做适当的调整，所以部长在前2天到南部去对工业界去做一些访视的时候，也提到，经济部会审慎的来研议在全国从台南、台中跟桃园要来推动海淡厂的计划。那这个任务已经交给水利署，所以我们会把过去所研究的这些海淡厂的计划，再把它拿出来重新评估。那最重要的是它的用水端的部分。那台湾的未来用水呢，尤其是工业用水，一定是多元化的供应，一定是多元化的供应。但是海淡厂它还有一个条件的限制，就它必须要使用能源，1度水要3度的电，所以能源的供应是一个配套。那这2天各位也注意到，我们在立法院为了非核家园是不是什么时候要开始达到非核家园的目标，也做了一些讨论。那假设这个整体性的一个政策目标在立法院形成，那我们所谓这个能源的来源就必须要做重新的一个检视，那包括燃气，包括煤跟包括核能它的组合，那海淡厂也会因为在那个组合的条件去这个评估以后，再来决定哪一个地方优先开始启动。所以换句话说，海淡厂它有几个限制的条件，一个是用水端，一个是它的价格的部分现在比较不是那么重要了。但是能源端的部分呢，也必须要去同时要去考量。那不管怎么样，未来这个是一定要走的路。那是不是在哪个地方开始优先来启动，就看哪个地区它的供水缺口比较大、比较急迫性，来开始来优先来推动。以现况来讲，海淡厂的推动，它有分成2个部分来看它的成本，一个是建造部分的成本，一个是操作端的成本。但是把它加起来，1度水的成本都是在30块上下。那有的国家已经到20几块，但是那个跟能源有直接的关系，跟能源有直接的关系。所以推动海淡厂呢，目前的价格因素呢，是我们必须要面对的。好，再请教一下那个耗水费的那个征收金额，因为刚刚报告的时候是提到说3月底已经院里面有审查，那现在是不是审查已经过？那其中有一个细节就是说，上次第1次的草案是提到未来收耗水费的话，会扣除环保署的水务费。那环保署的水务费是5月1号要开始征收。那他们也已经谈到，就是说，它其实这2个是征收目的不同的征收，所以他们有在我们公听会上表达，就是说应该是不适宜。那不晓得现在的进度是怎么样？谢谢。耗水费的这个征收呢，它当然法源的部分目前行政院已经在审了，大概应该是在最慢2个礼拜之内，行政院的院会就会讨论通过，要送立法院这个法案的部分。那有了法案以后，接下来就是推动的这些细节。那细节的部分呢，包括我们最近已经有一些共识，对于水价的调整，大家已经有这样的一个大方向出来。那耗水费或者是未来的旱季水价，或者是整体的水价的合理化，这个中间会有联动的，包括我们的水务费。所以这个部分呢，比较细节的部分，我们会在执行之前，会做一个比较细腻的一个估算。
那算出来的这些计算方式呢，我们也会来公开征求大家的意见。所以现况来讲，我们尽量让它每一个不同法源去开征的这些费用呢之间不要有被误以为这个有重复征收，或者是有不合理的现象，这个部分一定会做好规划。那目前这个答案还没有出来。这个问题非常好哈，那也谢谢你非常细腻的这个观察。我们讲台北市跟非台北市，就台湾省辖区，过去的台湾省辖区的水价不一样，是看它的平均数来看的。那你刚刚提到的，你如果把它细分，它不同的集聚的成本来看，它不见得是用这个平均数能够充分的反映出来。所以目前柯市长对于台北市的水价，它并不是指台北市的水价。他认为我们台湾省的水价是太便宜了，就对于一般的家庭用户，那台北市的平均值是比台湾省还来得低，所以他认为他应该要合理化。那天拜访他的时候，一开始就这个部分就马上有共识，因为他提到说他也认为这个是应该要合理化。那合理化当然就是要充分反映它的真实价格，但是合理化的过程当中，他也特别提到，一定要照顾到我们最基本的民生需求。所以未来我们会成立一个平台，那这个平台目前已经在洽商当中。对于未来的水价计算，它要有一个基本的公式。那这个基本公式定了之后，就有2个事业单位在这个公式底下去算它的一个合理的价格。那我们会去做这个算出来的价格的一个审查。那这个基本公式呢，我们是希望说未来2个供水区，它算出来的水价是一样的。比如说，现在台北市是5个集聚。台湾省是4个集聚，未来会不会是这样的一个统一的？比如说5个集聚，甚至更多的集聚，这个都是可以思考。我们现在都不预设立场。那基本上就是对于一般的家庭合理的用水量的那一块，我们尽量不要去做太大的变动，甚至有可能是说这往下调，这个都有可能。所以让基本的民生用水的部分得到保障，但是跟高用水量的这些部分，它的集聚一定要拉大，这个也是柯市长的想法。那目前经济部在水价合理化的过程当中，我们之前的想法这个方向是一样的。所以未来的水价结构呢，会经过讨论，然后2边有一个基本的共识之后，我们会再来跟外面的专家学者或者是我们的民意代表等等这些一般的用水户的代表做公开的说明，再听听大家的意见。那我相信每一个用水者都会认为说水价合理化是必要的。那至于说它合理化用什么方式来计算，我们经过检讨之后会提出构想，再来征求大家的看法。请教一下刚刚讲到那个二阶部分，那个台南跟高雄会冲击到那些劳工，像现在因为那个桃园跟新北这边已经第3阶段限水，所以那劳工上面所受到的影响，现在是受到什么样的影响？然后这边要经济部有什么样的措施去帮助他们？我们也是看媒体报道去尝试去了解，因为我们现在从工业用户的部分来看，它的影响程度是相当的少。我刚刚有提到说，目前的载水车的等等影响的产值11亿，那是一个估计值。那看到的影响面的部分呢，我个人的判断是一般的商业用户，因为很多人看到说，比如说早餐店比如说我们洗发业者等等，那这个部分呢就变成是一般的商业用户是不是有这个休假的时间比较长等等。那我们也是希望说劳动部就这个部分能够给予协助，因为这个部分我们经济部比较难以去做指挥。那一般的用户的部分，一般的用水户的部分呢，如果把它区隔开来，就是对于部分的行业对部分的行业，那这个部分我们是请劳动部来想办法。就是希望未来工业用水的那个来源能够自来水是零成长，其他是多元化。那我们在政府政策这个地方，除了配套的耗水费，还有一些水价合理化之外，之后会不会修改什么样的法令，强制每个工厂一定要设有节水设备？
在法令上面的配套，我们正在订定一个叫做再生水资源发展条例。所谓再生水资源发展条例呢，事实上它的意思就是水的污水或者是废水的回收再利用。那我们是希望说，未来的新的开发案一定要用一定比例的再生水，意思就是说，我们提供的水质，它不是我们一般的自来水供应的水质，是经过我们做再收回收的这个水处理以后的水质。所以这个部分呢，我们必须要有供水的来源给它。所以为什么我们刚刚提到说，我们的再生水的推动，我们的水回收再利用的推动呢，会加快脚步。那这个部分就分成两个部分，一个是我们的民生污水处理厂，一般的民众用的这些水回收再利用，这些厂如果我们加快回收的比例跟速度的话，这些回收水就是要供给未来新增的公用水的这个量，那它就不用到自来水了。另外一块就是工业本身的废水回收再利用的这一块。前2天日月光陈局市长去看日月光厂，它就是一个非常典型的例子。那事实上，在我们经济讲快，如果是要不然我们就会后再谈好了，跟今天的主题大概比较没有关系。就是新北市啦，还有高雄市，我们有替他代征了。其他的部分，我可能还要再查才能够。高雄啊，高雄。好，各位如果没有其他意见的话，我们是不是今天就谈到这里啊？非常谢谢大家。